And I've been waiting in the shadow of the sun. Season, time, I know it's been before. Closer comes, what you waiting for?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黄石晚上。人生第一次提前了俩小时到机场，如果不是要加班，我一定会去点酒。请了一周的假，趁飞机起飞前赶紧工作一会儿，加班结束准备起飞了。上一次远途旅行是两个月前了，真的把我憋坏了。最后再看一眼纽约，一觉直接睡到落地，可爱的小动物们来迎接我了。拿了行李先出发去酒店，下午要开车三小时去天空之境。到酒店了，有一种返璞归真的感觉。来吃个早饭，会不会给大家欣赏一下我亲手做的华夫饼？这次做熟了不容易，化好妆了准备出发，一路上都是大片炎帝，终于到了，真的晒到睁不开眼。怎么还有人在里面蒸桑拿？我还是在边缘考察一下地面吧，这么看还是挺美。开车三小时，打卡三分钟，好了，证明我来过了。去星巴克买个咖啡，结果啊，导航把我带到赌场，只好为当地旅游业贡献了5块。现在开去黄石公园附近的酒店，遍地的小野花和一望无际的山路，前面来了一辆野地越野车，杀伤力堪比烟雾弹。欣赏一下沿途的美景，累死我了，终于到了，找了个评分不错的餐厅吃晚饭，点了个牛排汉堡包。这里的食物真的是便宜大碗，吃完顺道去喝个奶茶。第一天就这么愉快的结束了。第二天早上好，家人们，一大早来健身房卷你们了。我爱大自然，今天出发去黄石公园了。来盐湖的朋友一定要涂好防晒，这里的太阳太夜晴了，进园了。欣赏一下黄石的美景，今天要着下黄石的下八字过。第一站是一个小喷泉池子，都在排队等着停车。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这滚烫的液体，不对，是冰凉的水雾气，整个人快晒傻了。谁想不开会穿个长袖毛衣来呢？哦，原来是我。再来清凉一会儿，给我的脸做一个天然 SPA。 走走走，到了一个粉色小土坑，可爱的蓝色还得小叶犬，里面会有鱼吗？打卡了，翻山越岭去看大棱镜。看看这方圆百里的朋友，一点树荫都没有，要做好防晒。终于到大棱镜了，好多人在站到拍照。感受一下这里的风量，太晒了，根本睁不开眼。不得不说，大棱镜还是很震撼，就是有点挤。大家可以看我前几天写的攻略，可以不用来挤这个地方。再往前走走，来蒙古包吃个饭，大水牛汉堡包好吃，这个冰激凌一看颜色就是为我而来的。现在去看老喷泉，是个天然喷泉，真的佩服老美，35度没一个人打伞，不过我也没有。去纪念品店逛逛，最佳观景点被我发现了哈，结果啊，等了半小时也没看到。小朋友开始钻木取火了，刚准备走，突然来了。确实比我们纽约华盛顿公园的喷泉高了不少。出发去今天最后一个景点，好喜欢这种有山有水的地方。
この願い神のように叶えてくれる。今天看到两只美洲大水牛爬上去看黄石大峡谷，没有看到熊，有点小遗憾。凉快，今天先转到这吧，打道回府。路上顺道去吃个小酸奶，加点小草、小芒果、猕猴桃、麻薯球、巧克力碎。猜猜多少钱？满足回家。今天的黄石卦先到这儿，明天去黄石上八字和大提顿。喜欢的话，请给我一键三连。大家晚安。